中共的喉舌媒体报道说，原国家能源局局长、国家发展和改革委员会副主任刘铁男涉嫌严重违纪，目前正在接受组织调查。半年之前呢，中国大陆的财经杂志副主编罗昌平在网上就实名举报刘铁男，但是能源局借着官方媒体否认和所谓辟谣，如今这个谣言成真，也成了网友们的笑柄。 半年来，有关刘铁男的剧情跌宕起伏。去年12月6号，刘铁男被财经杂志副主编罗昌平举报，涉嫌伪造学历与商人，尼日涛结成官商同盟。刘铁男妻子在尼公司持有股份，因境外收购骗贷事宜，关联国内银行与部委职能，涉及公共利益。另外，罗昌平还举报刘铁男与情人徐某在日本相识，一个当经济参赞。 一个读博士并兼职翻译，刘曾亲自为徐初涵介绍工作，双方因利益关系反目后，女方多次受到死亡威胁。罗昌平举报指出，能源局新闻办公室负责人对媒体回应说，上述消息纯属污蔑捏造，能源局声称他们正在报案报警，将采取正式的法律手段处理此事。据了解，罗昌平当时受到有关方面的监控，精神上受到很大压力。 今年1月30号，罗昌平再发微博说，有关部门已就实名举报刘铁男一事立案调查，并且强调是立案调查，而不止于受理。今年两会期间，国家能源局与电力监控委员会合并。3月18号，罗昌平在微博表示，刘铁男已卸任能源局局长。到了5月12号晚上，新华社发布快讯说。 发改委副主任刘铁男涉嫌严重违纪，目前正接受组织调查。当天，罗昌平在微博表示，已开通微信公众平台账号，准备连载实名举报刘铁男的来龙去脉。大陆投资顾问郑志尧表示，接二连三的事件证明，开始的谣言最后都变成真相。现在什么时代？这个微博上有一段话啊，就是不信政府而信舆论，不信新闻联播而开始相信微博。 不信他们的宣言，而相信传言；不相信那些主流媒体，而相信自我的判断。这个中国进入我不信时代了，表明靠着谎言和诺言，和宣传来欺骗和蛮哄，民众的时代已经终结，也表明整个社会、整个这个政府的公信力一天天的在丧失。郑志尧认为。 纪检委和监察局没有能力反腐，现在反腐都是靠二奶举报和微博爆料，可见依靠中共体制的自我监督与约束是多么可笑。而大陆先锋诗人、自由作家王藏表示，网络舆论空间给更多的人带来参与公共事务的热情。微博时代，很多的这个民众相互影响，突破这种内心的这种恐惧，用实名来举报。 表示很多的人愿意承担做一个公民的这个责任。在能源局为刘铁男辟谣不久，中纪委就正式启动了对刘铁男的调查，并且要求能源局配合。今年上半年，刘铁男的儿子和妻子相继接受调查，刘铁男的精神几近崩溃，曾在办公室打吊瓶勉强支撑。5月11号，中纪委在发改委举行的会议上将刘铁男直接带走。 第二天，新华社便发布了这一新闻。大陆媒体披露说，中纪委将调查刘铁男的违纪行为，涉及他在位时的违规审批项目。日前，有媒体指出，国家电网740亿的华东项目是花了大钱办小事，项目审批过程中违反国家要求。而据接近能源局的人说，华东项目之所以能够通过发改委审批，与刘铁男相关。 华东项目涉及3项特高压交流工程，不少专家认为，在中国建设特高压交流既无必要，对电网安全也将会造成隐患。但这些反对声音仅仅是放慢了国网上马特高压交流的步伐。华东特高压电网中的2项工程最终通过了能源局电力司审批。